我跟你一起了，有可以你没有啊，你先聊。啊。安迪在这里。还好早一点排队。哦。可是他要 scan 那个 scan 哪边要紧我们的些要吗？不知道哦。我跟你拿这个。嗯。今天没有满。好拿。回去8月9月还满，不用了，不用了。今天是没有满啊。应该是2000人，2000不来1万。不懂啊，后面还有人，应该很少就要来了嘛。堵不堵？好假期嘞，马来人比较少。他讲到时候，那你那个给他 scan 一下是哪个手机？哪位？啊？到时候他不是有发一个东西给你，然后讲跟你 scan 是这个什么手机？没有啊，没跟什么啊？什么？跟什么？就是你要房卡啊，那个已经上网登记了，你房卡是那个，给他 scan 一下你的就是 IC 全部会在那里。那里。没有啊，给他看过来啊，房卡过来啊，这个。啊，你开这个。哦。哎。今天比较少人啊，大家下游。没有，因为现在不是大假期，它不是大假期，不是大放节，它也不是没有学生，没有学生。它不是没有学生那种。我们不要显得多人啊。需要吗？所以我怕这个4个事情。
Ya, ada ni. Oh, ya. Abang. Apa orangnya? 4 orang satu bilik ya. Ah. Mama sendiri lah.你穿2件就可以了。有身體。別拎嘅話，後先。你還要看手機啊？沒有啊。我嘅。还要早一点排啊！没有，你排到后面啊，2个小时。还要早一点进来啊，慢一点就排队了。我早9点就来哦。10點多啦。9點啊。你到這邊是幾點？到這邊是10點多。啊，10點多。更早。沒得幾個小時。要排前面好像就要10點多。哦，我要排前面的，我早來了。拿卡，然後你可以自由活動。不用订7A 哈，没有拍照。怎么拍？根本没有什么，他只是给你填。Ah. Ah. 08 di tingkat. 066 nombor bilik. Aha. Oh, ini satu ah. Oh. Itu paspor taruh mana? Nanti itu kan atas. Ini layer you terus pakai. Nanti lepas immigration akan ada orang balik you punya paspor. 你这样子夹住先。Selama pakai ya? Baru pakai. Ah. 这先。啊？叫你穿这了。叫我穿这了啊？是你了。哦。我们的反击是要排的。要排，你不是投不进去。那手指那多。Tỉnh bông văn hào. Ok. Dạ. Anh tiêu chi ra đi, khăn như thế. In tỉnh bông văn hào à anh tia. Nó lộn kệ lắm. Nó sẽ hồi lúc cái lúc siêu passport thì nó hồi gì đó. Itu tuh.
哦，平平的。嗯。啊。啊 ，OK OK。Turn over the thing, turn one over. So it's not very. Okay, you do a spray. 哎，我们早点进来啊，没有排到来，后面排到傻了去。排队排队。不会哦。啊，我们带你们去山上。哇，这东哦，啊，你哪去？啊？你哪当嘞？东嘞？东嘞？来玩哪啦？啊？啊，安中了。没得一单。拿水缸。啊，拿水缸啊？拿水缸要拿手机来拿。可以。啊。不是可以哦。安迪。哇，安迪带很多新币啊！哇，安迪带很多钱去啊！安迪带很多钱去啊！你带很多新币啊！安迪很多新币。啊哈！你要放在 pocket 啦，按暂停可以吗？嗯。哦，我们的 bag 自己在行李啊，我的 bag 全部在刚才进那个。开车可以过吗？应该可以啦，可是这 passport 了吗 ？passport 了啦。还有不是新加坡。嗯。啊，你们去里面拿，全部用这个卡。嗯，啊哈。我不是帮 pocket 的。嗯，拍我自己就好。好的。哦，哎。OK， 对。
哦，那个敢看。哇，出来了！哎，妈妈呢？拿给你拿，你去拍照。这里。他前面。那，哇！来拍照，拍照，拍照，在这里来。来，起身，来，起身，来。来，起身，来，起身，来。来，给这边，给这边。啊，这个我们拍照嘞。哦，喷头吗？啊。再过来一点。耶！不用啊！啊，你们拍。喷头。呀，后面走。呀，啊，姐去前面了啊。哎，他会夹注意啊！在这里咩？阿姐给你拍。大家考一点注意啦。嗯。难道你注意？你拍照啊？玩哪东西啊？哎，老周单点啊，老周啊，老周都头前灯啊。看阿弟呀，阿弟慢慢咚咚咚咚咚咚咚叫。来，拿多個碌嘢，拿東西啊！阿弟拿東西啊，因為怕他不能走啊。阿弟，哦，阿弟帶我去走啊！阿弟帶我去坐船。啊，阿弟帶我去坐船啊。嗯。OK 啊，我們這幾天就帶你們去看雲頂夢幻號。啊，要看我的搬间吗？啊，等一下，等。小助理在后面。哇，喉咙痛啊，没有声。哦，大脚。啊，今天呢不是讲很多，因为今天哈日节啊，马来人比较少，华人那玩高达8%是华人啊，98%华人啊。嗯。我啊，走，带你们去上船看一下。慢慢加，慢慢加，加。哇，它这大脚。
Tangi je, tangi je. Ah, boleh. Tepat. Tốt nhá. Wow, hati tersan. Anti tốt chuẩn à? Anti tao vào tốt chuẩn. Anti tao vào tốt chuẩn à? Anti tao không đi. Wow, phát to, phát gió. À, 我还没有拍了啦哈，当机才拍了哈，没有力啊，我的手酸。Ini jatuh di, kan? Jatuh di kan? Oh, jatuh di. Jangan. Nanti kia. Tân Thuận. Ồ, mình终于上船了。Hello。我们真的上了。啊。OK。OK， 对。啊。啊。啊。对。啊。Dia. Así. ¿De tránsito no? Di mana? Sí, sí, sí. Sini ya. Adio. Sí, sir. Sí, here. Si ya. Yes, yes. Oh, si sini ya. Oh. Si. Oh. Si mana? Sorry. Thank you. Oh. Welcome on board. One level up, sir, for C. Sini ya. Si ya. One level up. Oh. Tahu tanya deh. Lantai 8. Ah, oke. Wah. Angkin tolong. Oh. Trên là pan trên thế nào? Bilik. Eight. Room. You scan here, sir, in deck 8, and then your room is here. 8楼，然后好像在左边。 Oh, tidak. Chỗ nào đó pan trên đấy? Đi. Oh, 在5楼，9楼。哇，很大嘞，这里。 Here, ma'am. 哦 Just press deck 8. 哦。我关了，你不用进来。耶！等陣先買 WiFi 咯，笠埋。Thank you。啊。房間那裡，這裡。哦。我们房间的位置呢是床头房。什么號碼？应该是这边。問一下。没有看呢，还要问。你那個靠窗口是啊？那个号码的话，對呀，對呀，對呀。还有对的，對的。那监房走窗的话。เข้ามาแล้ว房間嗎？เข้ามาแล้ว房間嗎？OK 啦，OK 啦，我能去看啦。我們的房間在那裡。这个号码啊，你们要买什么号码好了？来。
不可以。啊！哎呦！哎呦！哎呦！干嘛？你要卡要插出来干嘛？还是什么？你看嘛。来。哦，要插卡来。对呀，就感觉没有封上。你的卡随便一张。Hello， 传材料。还没有啦，6点。没有走到那个渔港那边就开始了。下雨哦，明天不要下雨嘞。如在紧急情况下需要跳入水中，请用双手按跳下水中啊，听到没有？开打面粉。啊，那时候你们就跳下水中。不是啦。船到了，准入港。用这个船拉一下的哈。嗯。对呀，我还看操场。他准备看啊。所有的救生艇放置于7层外甲板。当紧急情况发生时，如果船长并不弃船，您紧急集合站的工作人员将会带领您前往您所属的救生艇。在此，我们将提供一些重要的安全信息。In the event of a blackout or that smoke is encountered, follow the local light guidance system that will lead you to safely station. 根据船上的第一位紧急逃生指示灯，前往您的紧急集合站。它有一点鱼整的嘞，摸它你手放这个。来躲嘛。哦，准开港了。船到了。准爱行了。准爱行了，完了我再摇出来先来。你看，哎呦，咳嗽呀哦，来这里生病啊，看到吗？请不要在房间内或者床上吸烟。哦。不可以在船上吸烟啊！可以丢这边不了，可以吸烟。哦。还有一点毛毛雨啊！你要穿这件吗？这个不用啊，我们那个吸烟。这里这什么？咱这到了喽。啊，刚才吃不了哦，又再来呀？喂，我来这里生病啊！你这么生病好啊，看我们吃。哎呦！我们吃好了，当准行6點。你這個是破那個準 Q 的咯，啊，解釋給媽媽聽那個船是什麼。冇得借我靠我搞其實。一吨是拖一吨。我看這邊拖一噸啊。啊。一百貴嗎？一 Q 就可以行嘅。1Q 就起身。他
อันนี้ตัวจะตุ๋นอ๋ออะไรมาเหรอยึดปักศอกทอดจุนเท้าปักจุนเท้าทอดจุนเท้าเอาละไอ้ทอดจุนเท้ามา好了。你准保你加多食，伊是北京这边吗？伊准是北京这边吗？保路这个准伊伫这边哦，你看 Q 伊嘛，Q 伊拖淡薄出来，伊就行。啊。准头。哦，没看过哦。嗯，我就在等哦，因为我身所有边。的大船都是这样子出的。嗯。对，直播给你们看的。然后出到大海的时候，看一下有没有海豚啊，海豚啊，有没有海鸥啊。明天看夕阳啊。哎，今天没有夕阳啊，本来今天有夕阳啊。嗯。啊，那没夕阳，我这个。我看淡几号。他的 engine 在走了啊。对呀。再 start 不了啊。嗯。还行嘞。41分，还有15分。还有15分哦，等哦，反正我。那船长在上面。船长在上面。明天我们还去跟船头。灯在上面。你在这边，你在这边。搞了，你爱看了不就看？船长在上面。啊、哦，船长在上面。哦，哪路姐姐？冇咧，姐姐应该快啲。啊，白色嘅。啊。你现在上去也是看到很多船长。对呀、如果你现在上去，没有力上去哦。15楼上去看船长。嗯。你要跟那个船长拍照。嗯。啊。船长呢？你们每个人可以做船长。哦，做决定不简单啊，要考察啦。啊。他现在已经在。来，给你们看厕所一下。哎呦。嗯。嗯，给你看一下。哦，厕所哦。OK 吗？哦，开水、设备、毛巾啊、tissue、垃圾，差不多有啦 ，OK 啦，厕所了，冲凉房。OK 啊，刚刚好啊，然后个人 OK 啦，刚刚好啦。应有尽有啊，船舱，哦，我的船，我不明白嘞，你看这个，要插卡了，要拉了啦。没有拉没？应该是要开了啦。船走喽，走喽。我知道他在船好像是走了。因为你看不到那个，你要在那个餐厅那边看才看到。哦，是咯，船好像是走了喽。行了咯。不是高6點咩？唔高6點喎。你成幾啦？差不多了。那你看它海在。好像是过山了哦。山了哦。好像是过山了哪水流，好像是到铁了哦，是不 ？OK， 我们的旅程呢，4天3夜，4天3夜，明天我们去新加坡，明天早上、中午到新加坡。行嘞，行嘞，船，好呀，行呀，船走了，船走了，准回港了。OK 啊，安迪的4天3夜的旅程啊，船走了。
哎呀，今天上网咯。这里喝茶咯，聊天咯。你好啊，你收水啊？哎，喝的比较爽。嗯，喝的比较爽，因为我快吹风，我吹风。这几天生病啊。哦。明天到新加坡啊！明天到新加坡。你要下船咩？新加坡？用了。你看它也是停在那边吗？明天早上、中午我们就到新加坡啊！明天新加坡见啊！准归港了。啊，在安第航海。这个是在什么？游，在游。那个游船。轮船啊。游轮，在游轮。有啊，有的是在沙在游，通常都是在游比较多。嗯。哦，真贵，行了。OK 啊，我们这里位置漂亮，他给我的位置漂亮，这里也不会太高，刚刚好。嗯，上面是10楼，上面的是11楼。我们的位置漂亮，刚刚好。嗯，啊，我们这里 gate 灯可以看到我们啊，船长在上面啊，船长在 gate 灯可以看到我们呢。明天7点看日落，这几天都是会直播啊，看日出。明天这几天会直播给你们看的。我流水几块哦，它给我上啊。哇，它的马力几大啊？好像马力很大。很大，那马力给我上了。不要看它这样子慢慢走啊，你要船哦。哎，这个是船头嘞，它这里。对啊，船头啊。船头在前面啊。船头在那边啊，这边我们的船头在前面呢。我们的房间是船头的方向。啊，我们船头就在船头方向。啊，后面是船尾啊，上面啊。如果你要去那个 gate 那边，就是上去15楼。走到前面很靠近吗了？船在开船了哦。OK， 现在我们航海了。OK。啊，要去吉丹岛啊，布拉吉丹啊，就是另外一个小船。如果你要去大船的话，新加坡就是这个总船了，啊，梦幻号啦。我们去到大海就会看到海鸥。美人鱼。美人鱼没有啊？希望明天不要下雨哦。上面开 party 了，晚上 party 了7点，那边5点到7点开 party 了，它有那个时间表的。哦。等下看了，我不会看的。喂，他不要看了。OK， 现在在读着。它是也有出这里。现在是巴生这边吗？出港。还有烂吗？出港。怎样出到那里？怎样？我不懂。Grand partition to Lucian。现在是岸上的游览，场地。咦。有时候呢，我们
嗯，你看下，快快快，哦，哦，是这里，是这里，你好，是这里，你是那边。简单点，别紧哦。哦，anh nè, wow. Hả nè. Ồ. Sao mấy khai party đâu? Ồ, cô lăng lại được, thấy nào mà. Nè. Đừng kín nó đâu, khó rồi đâu. Hay thoáng nhớ,我们在出发新加坡。可是我们看下半夜出去外面谈。要看半夜场嘛？哦，不要咳嗽啦。好，留守半夜啦。啊，这几天都是直播来了，给你们看的。啊，来游轮啊，有什么好玩啊？怎样去走啊？嗯。但是出去真的不会哦。印度人多，华人多，马来人少，因为哈基节，哈基他们新年他们都出去了，所以这轮6月17号的啊，轮海啊，华人多啊，印度人多啊，外国人一点点啦，所以这次呢是没有什么学生啊，这趟是没有什么学生，学生全部假期他爸爸妈妈全部安排9月、10月、11月、12月，因为年尾他们有放假，他们有的爸爸妈妈还带去，没有假期他们就没有去了，啊，所以这一次呢是学生啊，年轻人也是很多的。如果学生多啊，我们这种呢是4人一房的，4人一房的。啊，因为现在刚刚航海4天嘛，4天你慢慢走，慢慢看，还不完啊，上面很多了，天天都有的，啊。也是爽的，在这里看船。对啊，哦，看船出来是爽啊。厨师。哦，开火了，耶！哦。嘿呀，你们看到船走了。啊，晚上呢，我们就上面去看哦，如果风很大啊。那天坐小船，中船。那天坐冰城。啊，安迪讲小船，反正安迪讲要坐大船了，安迪讲要坐大船了。然后你坐给安迪看啊。安迪带我去坐大船呢，安迪好嘞，安迪带我去了。安迪带我坐大船啊，没有机会去坐大船了呢。站到远一点哦，又看到鱼了喎。鱼呀？还没有啦。还要离港1个小时哈，你才可以去到那个casino。啊，他们要出到公海啊，出到海，他们的赌场啊，那个赌全部开了，啊。啊，有印度人。印度人是各一间。有啊，那边是印度人啊。印度人多啊，就是上面是有人的。不厉害。明天夕阳应该6点多啊，日出啊。那些安迪有人啊。Hello。啊，看船走了。
刚刚做，太出港了，哦，你们来到船很多认识很多人呢，他们都是同一个一般行出海去走走看船去看海体验一下大海假期真的很多人哦，只要去玩。如果你是假期的话，就很多人对在那个电梯里，要淋雨了。哦，对，要被淋雨了，有一点毛毛雨。如果大海的话，出海是很少会遇到啦。你坐渔船啊？坐渔船会呕渔船也不会去到新加坡海。渔船当然不可以啦。他去到那里就是有海。出12海里15海里都是公海啦。但是通常他们都要看了啦，这个船看到这一点望看。很多人介绍啦，这个我们就是他会停在我有出来不是停在那个5768楼那边的法生港口法生港口是第2天。隔壁是马来人，要吃饭嘛。然后隔壁印度人、华人、印度人、马来人、印度人、华人印度人，我们这里是华人。哎呀，aku ingat kalau hang ada di sini. Aku naik di sini ada untuk buat review Jadi aku akan tinggal Penang besok. 还要看嘛？要看完就广播一下，广播一下了，等下晚上去吃东西，7点8点我再带你们去走咯 ，OK 吗？ Tapi aku ada start aku ada dari aku sampai sini jam 7. Tapi jam 4 OK 啦，我不要淋雨了啦，OK 啦，你要去走啦OK 好，7點到9點，你安靜。咁睇，有啲要看嘛？好，你看。准点了，然后这棵树塘，不理我这棵树塘，多，船头，现在我们出海了，出公海了，小距离2年，可以看到现在船在开了，你们可以看到，现在5点50分。在那船来的。没有，还有直播了小弟。没有在那船那个来拉的。不是，那是嘎高的。哪一个正常？一個安開下個，正頭，啲花朵。我在開船，5點50分。你按東西都全部嘟，場地娛樂信息按鈕。哎呀，你在開船了，出港了。OK， 有水咯，咖啡茶，给你3支水咯，可以充电咯，然后我的卡咯，进就全部用这种 scan 咯，OK， 拜拜 ，OK 拜拜 ，OK， 拜拜，这里可以睡一个咯，这里可以睡一个咯。OK， 拜拜，拜拜。